不是说已经不会想徐俊熙了吗？但一见到他，就像是昨天还在交往似的，会不顾一切跑去帮助他吧。在美国的期间，我最常有的一个想法，就是希望尹真雅不要过得太幸福。他现在过得很幸福吗？听起来好像你对他还有名量。徐俊熙。本周三晚间10点，正官庄 Everytime 经常请吃饭的漂亮姐姐，精彩大结局。